来澎湖玩，就是一定要租机车的吧？啊，你的机车嘞？就那边啊，最下方那一台。上车吧。好。啊，你的安全帽嘞？不用戴啊。不行啊，很重要，很危险呢。戴一下。好。走了。好。风很大，要跌倒了。啊！你们在干嘛？没事吧？起来！偷的吧？你们怎么了？风太大没气稳，然后我就跌倒了。澎湖风那么大，好险你们戴安全帽。在跟车子头破血流。我就跟你说，安全帽很重要。好啦。对啊，当然除了戴安全帽，还要小心骑车，才不会被大风吹倒哦。是的，我们会小心骑车，才不会被大风吹倒。欢迎吉他社带来的表演《大风吹》。各位评审老师好，各位同学好，我们是台南高工吉他社，我是主唱盛平，在我左手边的鼓手是刘嘉贤，巨腕是明玉，然后在我右手边的居都是尚文，我们要带来的歌是《大风吹》。叫你妈妈带你去哪里玩具啊？快乐的去小声表达，孩子交点朋友吧。